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丽丽厨房，我是丽丽。面条里淋3个鸡蛋，不油炸，不用蒸，5分钟出锅，吃起来外酥里嫩，营养又好吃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小把面条，面条的量呢，根据家里人的数量来定。像这么一小把面条呢，就够一大家人吃了。面条可以用干面条，也可以用湿面条。我们先把面条放入盘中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来准备一些配菜，准备半根去皮的胡萝卜，先给它切成薄片，尽量切得薄一些，再切成细丝，也是切得越细越好。最后再切成胡萝卜丁，切好后用刀剁一剁，给它剁得碎一些。剁好后放大碗中，再准备一个红椒，把红椒蒂切下来不要了，再把红椒对半切开，把红椒籽去掉，这样吃的时候就不会觉得辣了。再把红椒切成细丝，最后再切成红椒丁，切好后放大碗中，再准备一个青椒，把青椒蒂切下来不要了，再把青椒对半切开，把青椒籽去掉，这样吃的时候也不会觉得辣。再把青椒切成细丝，最后再切成青椒丁，切好后放大碗中，再准备一根火腿肠，先给它对半切断，再取半根火腿肠，先给它分成2半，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切成火腿肠丁，切好后放大碗中，再准备几根小葱，先给它对半切开，再给它切成葱花，切好后放大碗中，先放一旁备用。锅中水提前烧开，往里边加勺食盐，用铲子搅拌一下，搅拌至食盐化开，搅匀后再把面条放入锅中，用筷子搅拌一下，让面条受热均匀，防止粘连在一起，全程开大火煮。这里提前加食盐呢，可以让煮出来的面条更加的筋道，不容易碎。烧开后再煮1-2分钟，煮至面条完全漂浮起来，取一个面条用手一捏，中间没有硬芯，说明就已经煮熟了。再把面条夹出来，迅速放凉水中过凉，这样面条的口感会更加的筋道。放凉后再把面条控水捞出，放另外一个大碗中。接着准备3个鸡蛋，把它倒小碗中，用筷子搅散，搅散后再把鸡蛋液均匀的淋在面条上，全部倒进来以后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每一根面条都能裹上一层鸡蛋液。搅匀后再把面条放入配菜的碗中，再来调一下味，加勺食盐，加适量的胡椒粉，其他任何调味料都不用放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所有食材充分混合在一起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下次不会做还能找到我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搅拌均匀后再加入1大勺普通面粉，将面粉呢起到粘合的作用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，尽量多搅拌一会儿，最后搅拌成这样粘稠的菜糊就可以，先放一旁备用。电饼铛提前预热，倒少许食用油，用刷子刷均匀，底部和锅盖都刷上食用油，防止粘连。油热后先关一下火，然后戴上一次性的手套，抓一小把面条菜糊，大约有50克左右，用手捏一捏，再放到手心给它团圆，团成一个圆溜溜的小圆球，再用手轻轻按扁，给它按成一个小饼的形状，
然后再给它稍微整理一下，像这样一个小饼就做好了。再把它放入锅中，剩下的面条菜糊用同样的方法给它做成这样的小饼，依次放入锅中。这一步呢，先关一下火，直到把小饼全部放进来，然后在表面刷一层食用油，锁住小饼的水分，这样烙出来的小饼呢会更加的柔软好吃。刷好油以后，盖上盖子，开上下火焖1分钟，把饼焖至定型。1分钟后打开盖子，给小饼翻一下面，每一个小饼都翻面。这一步一定要用小火慢慢的烙，千万不要开大火。如果开大火的话，把两面烙糊了，中间还是生的。全部翻好面以后，再盖上盖子，再烙1分钟。1分钟后再打开盖子，再给它翻一下面。依次这样重复操作，每烙1分钟给它翻一下面，一定要勤翻面，这样才不会烙糊。直到把饼两面烙至金黄，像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我这里一共烙了6分钟。然后再把它盛出来，放入盘中，像我这样转着圈的摆放。像这样非常好吃的香煎面条鸡蛋蔬菜饼就做好了，比烙馅饼好吃多了。做法简单又好吃，10分钟就可以端上桌，蘸上辣椒酱和番茄酱会更好吃。加了青红椒、胡萝卜、火腿肠，营养非常的丰富，当早餐真的很不错，搭配牛奶、豆浆、粥都非常的营养。几分钟就能解决全家人的早餐，做法非常简单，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好了，今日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下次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